孩子咳嗽老不好，大多数是因为肺热引起的。今天要教大家准备润肺汤，特别好用。妈妈们记得收藏分享。将雪梨带皮切成小块，然后再将雪梨、白河、红枣放入锅中，加入适当清水，炖煮20分钟。放入枸杞，再煮5分钟就可以了。这款汤有助于滋润喉咙，清除体内火气。如果孩子不喜欢，妈妈们嫌麻烦，不妨尝试这款市面上非常出名的免煮汤包富尔舒肺宝。这款汤可以帮助清肺、降火、化痰止渴、强化肺部、增强免疫力等等。主要成分有枇杷叶、北杏仁、南杏仁、白河，还有等等的名贵食材，味道清甜有效，孩子一定会喜欢。简单方便，无需熬煮，一包搞定。记得收藏哦。